9年前，云南王氏兄弟为给自家羊报仇，3枪击杀大熊猫，随后又以4800块钱卖掉熊肉。2014年临近新年，云南省昭通市水富县太平镇派出所接到有人杀害野生保护动物的举报，他们经过调查发现，被杀害的竟然是大熊猫。警方立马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经过多方调查，锁定了嫌疑人王文林、王文从，并迅速展开抓捕。据兄弟俩所说，他们对大熊猫痛下狠手，是因为大熊猫偷跑进羊圈，咬死了自家养的羊。2014年12月3号早晨，王文林兄弟俩发现自家羊被野兽杀害，就指望着这几只羊赚钱的兄弟俩既心疼又愤怒，他们下定决心，势必要抓到杀羊凶手。两人当即在羊圈周围布下捕兽夹，等着凶手自投罗网。第二天一大早，两人起来一看，发现凶手已经逃脱了捕兽夹逃了，但好在留下一连串的脚印。他们顺着血迹和脚印一路追踪，终于发现了趴在树上的黑熊。怒不可遏的王文林当即朝黑熊开了一枪，这一枪虽然没有击中要害，但也让他从树上跌落。这下两人看清凶手并不是什么黑熊，而是大熊猫。但当时的王文林已经被怒气冲昏了头脑，完全不在乎是不是保护动物，继续补了2枪。3枪下去，大熊猫彻底没了气息。明知道自己犯了法的两人并没有选择自首，反而将大熊猫扛回家后剥皮肢解，70斤熊肉和4只熊掌被他们以4800元的价格售卖。直到被警方逮捕后，两人对自己的所作所为供认不讳，也受到了法律的严惩。